在2026到2027年，你会花180千來買一台 Volkswagen Golf Non-GTI 的 Volkswagen Golf 嗎？坐在我身邊這一台呢，就是最新的 Mark 8.5 Volkswagen Golf R-Line。那我上一次介紹 Golf R-Line 的時候，大概是3年前，那個時候是169,900塊起。現在呢是從176,580塊起 ，with 2年的 Unlimited Mileage Warranty 加1萬塊的 Volkswagen Assurance Package， 可以拿得到5年的 Warranty、5年的 Maintenance， 還有5年的 Roadside Assistance。全場的話呢是186,580塊，也是你目前在馬來西亞能夠買得到最便宜的德系車。因為 21A Grand Coupe 從218,800塊起，然後 A Class Sedan 從241,888塊起。它做了什麼樣的改變？它改款改了些什麼東西？那首先這個最新的 Volkswagen Golf 呢，它的裡面就用了更大的熒幕。就跟我們在 Volkswagen ID4 上面看到的那個熒幕是差不多的東西。然後它的整個方向盤也用了，不可以講最新，就是它用回 Physical Button 實體按鈕，而不是之前那個 Haptic Touch。那當然它比 Volkswagen GTI 便宜，所以它用的不是 2.0L 的4氣缸 Turbo 引擎，不是1.888，也不是之前那個 1.4L DSI 加上XP Automatic Gearbox， 就是用 iShin 自動變速箱的那個版本。這個是採用了相對新的 1.5L ETSI 的 Mild Hybrid System， 然後 with 7-speed 的 Dual Clutch Transmission， 所以這一個 Golf R-Line 就是用回 DSI 加 DSG 的這個組合。但不同的是，它用的不是 Wet Clutch 濕式的雙離合器變速箱，它用回 Dry Clutch 乾式的雙離合器變速箱。所以今天這期主要會跟大家分享這個我在2026年、2027年開着 Volkswagen Golf R-Line 這個接近180多千的這個 Volkswagen R-Line， 它可以給我什麼樣的價值、駕駛的價值、體驗感等等。影片開始之前，記得 subscribe 我的 YouTube 頻道，你的訂閱是我們繼續前進的動力。Let's go！改款版的第8代 Golf 同樣是基於 MQB Evo 平台打造，最新的 Volkswagen Tiguan 也是用 MQB Evo 平台，所以尺寸沒有變化，後排空間一樣，行李箱空間也一樣，差別是它現在換上了17寸的 Coventry 輪圈，然後用了韓國的 UHP 輪胎，就是 Nexon and Ferra 輪胎。而最新的 Volkswagen Golf GTI 呢，用的就是18寸 with Bridgestone 的 Potenza 輪胎。每一次我們介紹 Full Spec 車子的時候我們都要去強調它有什麼設備。但當我們介紹一個相對入門的車型的時候，我們首先要講它沒有什麼 compared to Golf GTI。首先這個椅子呢，它的前後上下椅背傾斜程度全部是手動座椅，比較輕的手動座椅。但材質的話就非常的高級，因為這邊用了一些絨面革，有這個 R 的 logo， 還有類似 Tartan 這樣子的 design。大家知道 Golf GTI 蘇格蘭格紋Tartan 還有藍色的縫線，因為藍色代表 Golf R， 紅色代表 Golf GTI。然後這個改款版的 Mark 8.5 呢，就用了最新的10寸 Digital Cockpit Pro， 然後再來的話，方向盤就用了就用回 Physical Button， 因為有一陣子他們是用 Haptic Touch 觸控式的，然後經過很多投注過後 ，Volkswagen 集團決定低頭給回我們實體按鈕，只是這個熒幕下面還有一排吧，不要嫌了啦，都給你這個了，對不對？然後中間這個好像 Turbulent Chocolate 這樣子的這個排檔桿就跟 Porsche 992 911很類似的這個設計，然後大面積的 Piano Black 鋼琴烤漆，它沒有 360 camera， 它只有 reverse camera， 然後也沒有480 watt Harman Kardon 音響，它只是7個 speakers 的這個Volkswagen 音響這樣子。我覺得整體上就設備就維持了，只是我自己個人覺得有一點可惜的就是，如果大家還有印象，3年前我介紹這個 Golf R-Line 的時候，我有講它的副駕駛座椅Passenger Seat 是有 ISOFIX 兒童安全座椅接口，我也確實冒了我的安全座椅接口在小孩子，你還是一樣可以用 seat belt 拉着你的 baby car seat，但是 ISOFIX 還是比較安全的一個東西這樣子啦。
呀，然後因為現在已經是 Type C， 然後它給你這個齊全的 ID Drive， 就是主動3前輔助系統、Adaptive Cruise Control 等等等。所以設備的話補齊了，音響小事情了 ，OK， 很小的事情吧。如果你是 Volkswagen 車主，你就知道有一些事真的還好而已，你可以自己想辦法的啦。Background 來有氛圍燈，沒有問題的。這個 1.5 L 的引擎呢，它就有48伏的 Mild Hybrid 系統其實它就是一個 Starter Generator， 所以我們在 Mercedes、BMW 都看過這樣子的48 volt。那嚴格來講，它連日本車的 HEV 都不到啦，所以我不會把它當成是一個 Hybrid， 會有點誤導性這樣子啦，所以你就不要把它當 Hybrid， 它就是一個 1.5 L Turbo DSG 的 Volkswagen Golf。那它最引起爭議的地方就是呢，在過去我相信3年到5年裡面 ，Volkswagen 都已經淘汰掉 Dry Clutch 轉用 Wet Clutch。那相信大家講到 Volkswagen Golf Dry Clutch 哇，那個很多幻燈片在你頭腦裡面閃哈這樣子，又再把 Dry Clutch 搬回來 ，Why？ Kenapa？ 為什麼 ？Right？So因為它已經有了48伏的 Mild Hybrid 系統，所以它要抵消掉那個重量。因為 Dry Clutch 它比 Wet Clutch 更輕，大概30到50公斤，然後它可以減輕你前軸在擺動時候的這個負擔。因為畢竟 Volkswagen 駕駛體驗還是非常非常重要的。其實大家都知道 Wet Clutch 雖然少了很多問題，但是 Wet Clutch 它有那個攪拌阻力因為整個東西是浸泡在油裡面的，所以叫 Wet Clutch 啦。那過去的 Dry Clutch 特別是 DQ200 的主要問題就是第一 Air Cool 的散熱差，第二 Mechatronic 就是蓄壓器的破裂，第三就是 Synthetic Oil 導致短路的問題。那為什麼現在這個 1.5 EDSI 會免疫上述這些問題？第一 Dry Clutch 最怕的就是起步時候的這個半離合器摩擦。那現在有48 volt 的這個 Belt Driven 的驅動發電機，說起步時候需要的即時扭力呢，現在改由馬達去分擔，讓 DCT 不再拖泥帶水，因為它跳過了最容易發燙的低速發熱區間。第二，他們重新設計了 Mechatronic 的閥體構造，加厚了 Mechatronic 的底座，而且出廠呢就直接用 Mineral Oil， 然後整個 hardware 都進行了很大程度的 upgrade。So 這個 Dry Clutch 5號牙、4號牙 Go。3號牙 Auto Shift 了，4號、5號，然後你到 Shift 4號、3號。我自己家裡面有一台 1.0 L 3 cylinder Turbo with Dry Clutch 的車子啦 ，with Dry Clutch 的 Hatchback， 所以我知道 Dry Clutch 的能耐，我知道 Dry Clutch memang 就是 Dry Clutch， 這個才是真正的 Dual Clutch Transmission， 真正的 DSG。因為市面上越來越多車子採用 Dual Clutch Transmission， 所以大家都被 Volkswagen shape 了，以為Dual Clutch 就是沒蠻像 DSG 這樣子，所以特別是中國品牌的車子啦，所以我還是要再次提醒大家，不是所有的 DCT 都是 DSG，DSG 是一個Volkswagen 的招牌菜啦 ，OK， 不是每個人可以炒得出來的。我給你一樣的 ingredient， 你炒出來那個味道就是不對，那個味道就是不啱。那中國品牌的 DCT 雙離合器變速箱呢，像馬來西亞人熟悉的吉利、奇瑞和廣汽傳祺，他們的調教主要是為了防範 shift jerk， 就是換擋的頓挫感。所以在換擋的時候電腦會故意延長兩組離合器的重疊時間，讓它們產生微幅的預期打滑。所以這種刻意的緩衝雖然消除了頓挫感，但是也把雙離合器最引以為傲的這個清脆感稀釋掉，變得非常像 Torque Converter 的那種體感。那 Volkswagen 擁有超過20年的 DSG 數據累積所以他們的 TCU 就是變速箱的控制單元，在微秒級的控制上非常的 aggressive， 特別是當它進行 upshift 的時候，兩組離合器的換擋重疊期被壓縮得極短，幾乎是無縫接軌，也就創造了強烈的機械反饋感，就我們講的 mechanical feel， 還有推背感。因為變速箱它不只是單一運作的，它還要配合引擎配合底盤，配合你的整個車腳啦，你的 suspension 配合你的轉向系統等等，去調教出讓這個車子可以達到人車合一的這種
體驗感。所以呀，因為它雖然從1.4 liter turbo 升級到1.5 liter turbo MHEV， 但是動力維持在150 PS 跟250 Nm。Volkswagen 的大家庭裡面呢，250 Nm 是一個分水嶺，所以一般上以前250 Nm 以下的車用 dry clutch，250 Nm 以上的車用 wet clutch，right？GTI 到後期 Golf R 等等這樣子，所以0到100你可以蓋起來不要看它，看了激死嘛，你知道嗎？0到100 8.6秒，今時今日180千俾你8.6秒。這個 MHEV 啊，它最大的好處就是 cruising。你看，當你在 cruising 的時候啊，它的 RPM 可以低過1000轉，然後當你踩的時候，它會無縫接軌跟你銜接起來。你看，從不到1000 RPM 到6000 RPM，just like that。所以這個 MHEV 系統它的好處就是它去磨平掉一般上 Golf 會有的 turbo lag 渦輪遲滯的這個現象，加速。Of course 它沒有 GTI 這麼快啦 ，But you know 一分錢一分貨 ，Golf GTI 在2026年的價格也不是很便宜啦。其實180千買一個不是 GTI 的 Golf 啊，的確要一點時間去消化它的。考量到它是改款版了嘛，你看熒幕更大個。據我了解，這個 Volkswagen 跟 DRB Highcom 在彭亨州北干有一個組裝廠嘛。然後你知道嗎？在馬來西亞本地組裝，你必須要去跟我們的 Custom Diraja Malaysia 討價還價，說你用了多少 local content， 說你用越多 local content， 你製造越多就業機會，你就可以拿回更多的這個 tax rebate， 這個 tax incentive， 所以就會讓到本地組裝的車子比 CBO 轉進口的車子便宜。我覺得你要買一個 Volkswagen Golf 啊，你很清楚你要什麼，你要一個hatchback 可以高速行駛，可以長時間高速行駛的 hatchback， 它高速行駛的時候很穩很淡定，不會害怕，不會慌張，不會慌忙，然後指向性非常的好。因為雖然它不是 GTI， 不過它同樣標配了這個 XDS 的電子限滑差速器，特別當你入彎心的時候啊，它好像可以讓車子吸進去那個彎道，然後再讓車子很優雅的離開那個彎道這樣子。所以這個是Volkswagen 的一個 magic 啦。OK，Volkswagen 這麼多年大家喜歡它的就是入彎很準，出彎很爽。OK， 其他的東西真的你不要介意太多啦。Volkswagen 很多程度上它有奧迪的東西，明明就是一個大家族啦。所以你又不需要負擔到奧迪，那奧迪對很多人來講有可能比較高調啊，這個是我觀察了，因為我身邊很多人家裡駕跑車的，他家裡有 McLaren， 家裡有 Lamborghini， 他家裡有 Ferrari， 他家裡有 Aston Martin， 但是他平時他要出門的話，他不太能夠接受那一些比較 soft 不知道自己在做什麼的車子，所以 Volkswagen 成為了他們的最後一個避風港。Volkswagen它的價值還是在那邊。那你說它會像以前這樣大賣它會像以前這樣子在市場上占有主流的這個地位，我覺得不太可能啦，我覺得不太實際啦。那它最重要的就是要穩住這個陣腳，穩住它的客戶群，提供給客戶們可以的 package 啦。如果它沒有這個 ETSI 用 dry clutch 可能你會怕，但是因為它有了48伏的 mild hybrid 系統，所以我覺得你不太需要這麼擔心這個東西啦。而且現在 Volkswagen 賣你車，它不是賣你車罷了，它給你不是奧迪，它給你 Volkswagen Assurance Package 叫 VAP 的這個配套，我覺得它是一個非常非常好的代步工具。那如果你是跑 sales， 你經常要在 highway 來回走動的，然後油耗對你來講，其實它很省油的啦。買 Volkswagen Golf Outline 不會錯的呀。沒有 DCC 未必是壞事啦，因為每天能相對低嘛，而且沒有什麼調的嘛，你還是放在 normal 的嘛，太軟又不爽，太硬又太硬，Yeah right。所以我在最喜歡我的影片 follow Instagram 靠 like 一下 Facebook page， 最重要的就是 subscribe YouTube 頻道。
你的訂閱是我們繼續做下去的動力。希望大家有時間有機會可以去 Volkswagen 的 showroom，去試駕一下這個 1.5E TSI， 不是 TFSI 啊，那個是奧迪，我一直講錯。TSI 不是 TFSI， 也是奧迪，不是 Volkswagen。So yeah，let's move on。